你有看过跟着音乐跳舞的灯吗？今天请到飞利浦来帮我们介绍一下位子智慧灯。它就会出现你刚刚设定的房间这两个灯就可以独立操作或一起操作都可以。比如说他想要白光，他想要反光，或者是他想要呼吸模式，他想要别的情境模式都可以。然后这边就会写了一个找到设备，很快。所以它可以好几台同时一起这样配，对不对？可以。其实听说最多可以到一次50个产品。它其实最厉害的功能应该在于这个光谱背光，它有很多东西可以玩。有些人看电影是想要光源跟着电视里面的动作一起有一个同步感，就是我现在在播音乐的话，它的重音或它的什么，它会跟着一起，对，就类似夜店的感觉。对，那它还有很多功能，我想讲不完。想了解更多吗？快来灯饰123。